希望你早日能够包养我成功。你过来啊！竟然有女粉丝光天化日想要包养沈腾。近日，沈腾空降各地影院为新片做宣传时，遭遇各种狂热粉丝，全程简直太搞笑了。沈腾的粉丝人群除了一众小姐姐外，甚至连宝妈也没被放过。代表他五岁的女儿和一岁的儿子来追星了。现在沈老师、沈叔叔耳朵不是特别好使，需要配翻译，需要配翻译。除此之外，马丽的老公也出现在了路演现场。虽然知道沈腾将再次和老婆在剧中上演男追女情节，作为沈腾粉丝的他却一点没有介怀。你俩好甜。事业上我是他，生活中我是你。神马组合自成名以来就被不少网友寄予厚望，这一次再度合作之后，包括宋佳、王宝强等一众明星好友和沈腾姐姐在内，均出现在了路演现场，开科这个荧幕 CP。 虎哥真是和丽姐在一起，真的是荧幕的绝佳调配。我想说沈腾你炸了，丽姐我先叫你哥行吗？太棒了，之后我觉得夏洛马冬梅让我太感动了，长大了。一轮普通路演居然炸出如此之多的泡腾片，甚至连马丽老公都未能免俗。如今的沈腾亦确实颇有周星驰接班人的架势了，大家觉得呢？腾哥你瘦了。确实瘦了，即便这么瘦，昨天仍然有很多网友是一个做一个字